2月1号啊，2月份全新开始，2月第一跑。今天绕家边上那个万达广场跑个15圈，凑个15公里。我这个最长假期眼看着也要结束了啊，过完元宵就回杭州了。今天应该是零下4、5度吧，最低能到零下10度。最后的降温了，之后就不会有这么冷的天了。好，先跑几圈再说。今天15公里结束啊，15.07公里，1小时18分59秒，514的配速。今天就是全程匀速跑，前面速度有点飘，后面就是在515比较稳定了啊。心率的话157，还是偏高，但是已经比之前好很多了。像我最开始复跑的时候，同等心率下，比这个之前的配速慢了30秒，现在慢了15秒到20秒的样子啊。今天这个跑的时候没什么路呀，就是绕圈跑是有点无聊，所以越来越佩服能绕着操场跑半马甚至全马的这个跑友，真的厉害。今天冷身跑选在这个之前看到的，这里面有一个红色跑道，说是跑道，其实应该是步道全都是弯，真的不太适合跑步。慢跑或者是散步倒是没问题。它这圈应该是400米啊，看一下。然后我这几天发现我这双鞋这个底儿好像有点变硬了。这个我之前零下20度那2天跑的时候，有个跑友给我发弹幕说，这种现在跑鞋的这种中底材料到这种低温下还是挺容易变硬的。当时我就说确实是这样，但那天我还没什么感觉，因为我的这双鞋本来就不是特别软的那种底，是那个耐克的 React 中底。不过前几天越来越发现这个底儿越来越硬了，不至于。我这双鞋才跑了500公里都不到，并且 React 底应该是比较耐操的啊。我上一双鞋也是 React 底，跑了1300多公里，1000公里之后才感觉有明显的变硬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温度的问题啊？因为我这回回来只带了一双跑鞋，看看过几天天气回暖能不能恢复回来。这一小圈差不多跑完了，回去。今天出来的晚了一点啊，正好撞上高峰。明天还是计划绕广场跑吧，因为假期结束之后，这个马路上车有点多了，绕广场跑相对安全一点啊。无聊的话就无聊吧，一圈一圈跑呗。今天我跑的时候，本来想数圈跑的，跑着跑着都忘了数圈这个事儿了，就只能继续的这个听手机的这个播报了，挺讨厌的。我以前在学校的时候，那时候刚开始跑步啊，跑操场，跑个5、6圈就觉得很无聊了，然后还是到校外去跑。然后毕业之后，就得10多年了啊，10年应该是，几乎就没有在操场里跑过，都已经忘了在跑道跑什么感觉了。这回全面放开之后，回杭州估计应该能有机会去操场里跑。好，我要到家了。2月份大家加油！今天第一跑还算顺利啊。